五个资料，一二三四五，哦，那中间一定要加逗点，结构多一个少一个都不行，这个要非常严谨。如果说你这个地方完全没有错误的话，怎么样？你就可以直接执行，就跑到这边执行。那如果说的哈，它这个地方没有产生错误的话，表示已经帮你新增一笔资料进去了，啊，没有问题。然后呢，最后的话就可以把它执行完毕。那这一笔资料呢，它就会跳出什么新增资料成功的讯息。那我们就可以在我们的 Access 资料库里面呢，看到这一笔资料。你把它打开之后的话，那应该会有个900万的资料在这个最后一笔资料，哦，那这个应该就没有问题。那再来呢，等一下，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因为呢，哦，如果每一次都只新增一笔的话太麻烦了。假设，哦，我先把资料这边，哦，通通把它删掉，按直接删除资料非常简单，这个地方然后按下右键删除，哦，把这些记录都删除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做 哪一件事呢，我希望，哦，哎，这边填完之后，我把新增或者再多一个按钮。这个按钮的话，哈，这个按钮的功能就是要做哪些事？比如说这边改一下，哦，这名称叫做批次，哦，前面加一个批次，或者叫做什么？新增所有资料，哦，所有这边的话呢，多一个好了哈，所有。